Miss A 死亡的个案，新北市有一位52岁的男性，他在5月16号已经解隔康复了，没有想到过了3天，他却突然呼吸困难，住进加护病房插管治疗，在5月28号病逝。而死亡证明书上还注明是多重系统发炎症候群，也就是所谓的 Miss A。那么这一例个案有血小板低下、休克等等的症状，专家直呼哦，这符合 Miss A 的条件，但是他没有出现常见的指标症状发烧，所以指挥中心表示，是否真的是国内首例 Miss A 死亡，将会在专家小组会议中讨论。染疫康复后突然出现急性症状，不止孩童有 Miss C， 成人也有 Miss A， 国内疑似还出现了首例 Miss A 死亡个案。一名52岁男性打过2剂疫苗，5月7号快筛阳性，隔天确诊，在16号顺利解隔且症状好转，但才相隔3天突然呼吸困难，急诊插管，5月28号病逝。他被列为6月2号死亡个案，死因是肺炎合并多重器官衰竭。这一例个案曾出现心肌炎、血小板低下、血压低、休克、多重器官指数异常，并未发烧，是否符合 Miss？定义这个病例实在是太像了，至少一项是心血管的表现啊，他这些其实都已经达到。台大急诊医学科教授李建章举出 Miss A 三大条件：第一，曾感染新冠肺炎；第二，发烧或猝死有发炎；第三，心脏或皮肤黏膜等三个器官受损。虽然个案没有发烧，但专家认为不能排除 Miss A 可能性。医师会下这个诊断，我相信他发炎指数是有高的。Miss A 是一个相当严重啊，致死率相当高的一个疾病。台大急诊部教授李建章表示，国外统计 Miss A 致死率达5%到10%，且有一半患者要住进加护病房，对奥密克戎康复者来说是一大警讯。但这一名个案究竟是否为首例 Miss A 死亡案例，指挥中心还要讨论。第一个先要符合那个发烧超过3天的条件，那就没有符合，因为临床医师有做这样子的诊断，所以我们是预定就是说会提到我们的专家会议，再去给专家们做讨论。专家提醒，康复后即便有无敌信心，仍不能大意，万一病况突然急转直下，可能就是 Miss A， 要尽速就医检查。记者李欣阳向于台北采访报道。